晴空万里，海边等你。小伙伴们退潮了 ，Let's go， 出发赶海喽！这是个蓝色的派大星吧？真漂亮，带走。我又拿个小棍儿啊，试试啊，能夹住不？来试试哈。夹住了，一只红色的大扇贝，看到没有？鱼条小鱼，这是个什么鱼？哇，还长了个红嘴唇啊，挺可爱的。这是个梭鱼，这个鲍鱼在干嘛呢？这个在跳舞是吧？跟我回家吧，这个肉有点小，算了吧。嘿，小螃蟹，你怎么长这么丑啊？出来散步来了吧？嚯，这个大，这个大，来，上来，洗洗啊。啊，一只赤甲红，这是什么？我去，哇，吓我一跳！你这是要飞呀、啊？你这是个八爪鱼宝宝，太可爱了！发现一只大虾子呀，哈哈，收了！我去、啊，哎呦，你这也太能蹦的了吧！这条鲨鱼搁浅了，已经死掉了，这也是我们不愿看到的事情啊！在沙滩上挖了个坑，把它埋了吧，也算是有始有终。